Hello， 大家好，欢迎收看在地有分时。那今天的主播是我是 Terence。我是伊娜，我今天不是主播。对。那我们今天的主轴其实是围绕一样是在巴黎的恐怖攻击，但是我们今天想从不一样的观点来去看这一起事件，主要会是有两个部分。第一个部分，其实在这10年之间，恐怖攻击发生的国家不是只有西方，不是只有西方。我们看到泰国有，我们看到东南亚泰国有，印尼也有，我们看到在中东的部分发生了北非、奈及利亚、法属的奈及利亚、叙利亚的内战最近的一个新闻，还有就是我们的对岸中国也有发生类似的事件。可是为什么这样子的一个恐怖攻击事件都比较没有办法获得国际媒体的关注？那我们其实感到也非常的小小遗憾啊，就是说，其实台湾的媒体国际新闻的导向焦点，蛮常跟着西方媒体的一个视角来去做分析，可能分析上面没有做到很粗陋，因为他可能会去做一个深入的研究。可是当你视角都是这样看的时候，你自然会去看到别的部分。当然这一块研究的够深了，可是说你在视角在观看其他部分的时候，我们就感觉到那样国际化的程度稍显缺少。而且台湾是海岛型国家，就是看得那么小，就是还蛮意外，就是应该真的要再看好一点。为什么西方国家并不特别把他们的焦点，媒体我们讲说新闻媒体主要的焦点放在这些国家发生的恐怖攻击，但是这一次法国巴黎的部分几乎是全天候24小时8个专题这样子在做。为什么？那我们先讲你刚刚讲的非洲鼓的这个部分，你可以先奈及利亚。他是说，就是他其实也是1月的时候，就是法国不是有查理的那个事件，查理的事件，然后他其实奈及利亚也有就是发生类似的恐怖攻击，然后这个恐怖攻击，它其实就是他们也有10岁的小女孩被绑了就是炸弹，然后就引爆，就是还蛮对，但是之后也都有，就是同时间就有法国，然后也有奈及利亚，然后他们也是在1月的时候就在问说，为什么就是大家都关心了法国，然后都没有关心到这个部分，这样从1月就在问。对啊。OK。其实还有其他地方。OK， 因为那非洲鼓，所以我们就先带奈及利亚。我觉得其实重点在于我们要先对恐怖主义下一些很简单、很粗、很 rough 的定义。一个恐怖主义，它基本上它会有一个很特殊的政治目的，无论是他想要获得国际的关注，还是他想要针对这个国家去做出他自己想要去做分裂也好、内战也好、叛乱也好，它其实是有很明确的部分。但是为什么会冠以恐怖的重点在第二个，在选择受害者，也就是受害者的对象的时候，它是既针对又不针对。什么意思？它的针对是它针对这个主体，以国家为范围，以大体上来讲以国家为范围，但是在这个国家内的谁是不针对的。所以10岁小女孩这件事情相当可怕。所以你是从真的是老弱妇孺各种阶层，他也不会因为你是男人，所以你比较有可能会去对抗我就不选择你当做我恐怖主义攻击的对象。没有，基本上它是无差别攻击。我们如果有去看一些动漫，就是那种所谓的无差别攻击，没有针对对象。恐怖主义其中有个点在这，因为他要做的是一种希望大家有一个风声鹤唳的畏惧感，吓死你因为这个畏惧感，你会自愿放弃或是妥协某些事，这就是恐怖主义其中一个很重要的政治目的。因为你国家没有办法全面的歼灭这样子的恐怖攻击，因此你必须要某个程度妥协这个恐怖组织所提出的要求，无论是经济上面的援助、军事上面的一个帮忙，针对其他国家的一个围堵等等之类的。恐怖主义之所以恐怖的点，除了他的受害者以外，就是他真的可以得到他的目的。你有时候非得去妥协他。上一个坚持没有妥协的国家，那个叫美国。因为他就铁了心，就直接就是要去中东干掉他们觉得首脑的盖达嘛。可是你看这么久了，真的完全歼灭了吗？
没有，而且后来还有说，其实盖达根本就是当初美军在培植的。凡事事出必有因。法国发生这件事情，随着奈及利亚这件事情，我们要带出来那是因为法国在本国境内其实也实行相当多所谓的种族隔离的一个政策。我们都知道，其实蛮多国家在欢迎新移民的情况下，其实右派的政党或是右派的势力，其实并没有如大家所想的不在这个国家产生。换个方向讲，更因为是这些欧洲的国家，他们鼓励极为多元，所以如果你是想要主张种族清洗的，比如说像纳粹、新纳粹党这种部分，其实还是能够存在在德国的当地，或者是说像瑞典那边有一些，我记得是叫黄金移民，他也是主张要把所有的新移民就是排除掉。但我们看到这个东西，当你去做这样子的一个种族隔离的时候，你自然会遭受到这个种族的一个反抗嘛。对。那这个反抗多或少，就端看你的这个隔离政策做的彻底与否。同样的，我觉得这个点小小带回来台湾啊，我觉得台湾其实对新移民其实不友善的。我觉得是很不友善。你当然美其名你用一个外配来去称呼他，可是问题是，当你使用这个名词的时候，你有没有真的把它视作为当国人？你就说啊，越南新娘就是一群什么老兵，然后去那边，不是，他就是我的老婆，只是他的国籍是越南人，难道不能用这样的部分来去形容他？法国其实有刻意的来去做这件事情，但是唯独针对的种族或者宗教，我们讲说伊斯兰教。第二个重点是，当在西方，为什么能够以西方视角为主来去关注这样的一个事件？我们看到很多其他的国家，叙利亚的内战，在黎巴嫩的事情，包括我们的对岸中国那边发生维吾尔族的一个叛乱，疆独、藏独，还有就是之前有说宣称是镇压，但事实上他说宣称是恐怖攻击，但事实上是镇压的事件。中国的情况比较稍微特殊一点，因为毕竟它是一个资讯封闭，非常封闭，然后就是很多的一个传达讯息上面的传达会遭受到遮蔽的部分。撇开这个不讲，如果在中国境内真的发生了恐怖攻击，以世界高峰必须要针对反恐这件事情来当做一个议题的本身，其他国不应该要不了解。对，我的看法是在这里。所以当我们在看到西方视角在这件事情的时候，某个点我们要提出来去质疑，我们不要一直倾向于用世界就是这么热的热潮，然后再讨论这件事来去看这个部分。你打同样的关键字，会出现好多其他的结果。某个程度就配合你刚刚讲的部分，是因为我们是海岛国家嘛，我们不希望局限自己资讯的获取管道就只有 Facebook、Instagram 以英语为主体的一个社交媒体或者是一个应用程式。我们希望能够更广泛的能够看到，就是这个世界到底在发生什么。这也是某个程度我们想要制作这个节目带给大家的一个想法。所以刚刚我们提到的这些国家的恐怖攻击，然后稍微去概述了一下恐怖主义的一个定义。那希望大家能够针对这个东西，闲暇之余，在巴黎这件事情还尚未完全落幕之前 ，Google 一下，能够去用你自己的时间稍微深入研究一下。你可以针对非洲那里，你可以针对中东、东南亚也有恐怖攻击的部分，针对一个你想要有兴趣的一个研究，然后继续往下走。好，谢谢大家。拜拜。